11月12日，乌克兰正在咋的？这个火烈鸟导弹一次性说是要打击俄罗斯，正在量产。然后呢，说是火烈鸟吧，这个性能堪比战斧导弹。火烈鸟3大优势就射程更远，威力更强，且无需华盛顿批准，就是无需美国特朗普批准，能干3000公里啊。然后呢，就是这么个情况，说是开战以来这卓越的战果。但是呢，我说句心里话，就是也有点夸大其词了。火烈鸟你就记住了，它也是乌克兰生产的，它绝对没有那个老美的战斧它牛逼。但凡比老美那个战斧牛逼的话，你也不必死气白咧的你就去求那个要战斧导弹去，这咱有啥说啥。虽然说是不支持俄罗斯侵略乌克兰啊，这是咋的呢？是非和立场做不了一桌，讲立场的人永远支持俄罗斯，讲是非的人永远支持乌克兰，这个咱不犟，都行，无所谓，都没有错。但是呢，咱得公平公正的说，乌克兰在这件事上，花哥虽然说总赞为他，但是也有点夸大其词了。火烈鸟导弹就是可以说是你乌克兰军工在俄乌战争以来确实是提高了啊，能看着有这个卓越的成果了。但是呢，你要堪比人家战斧啥的，你这精准度，你光射程远没有用，你光这个精准度和这个威力这个强度，你还是比人战斧差太多的。就你这个火烈鸟生产出来之后，俄罗斯大帝他们根本都没紧张，一听说要批量的说是给这个战斧导弹的时候，那大帝直接就给特朗普打电话了。其实大帝他们最害怕的就是什么？就是这个定点清除，明白吗？就是你火烈鸟导弹你是不具备定点清除这个能力的，你就是个射程比较远的普通导弹而已，就是这么简单。那为什么要这么说呢？因为是战斧实在是够呛能来了。司机这边的咋的呢？也得说点好话，也是有心可原，但是确实是夸大其词了啊！这个火烈鸟导弹它可不是说威力那么大，你乌克兰军工它就再牛逼，北约再支持，在这么短时间的这么几年之内，它一下出现一个能堪比战斧导弹的导弹，它绝对是不可能的，家人们，绝对不可能。这个军工这一块得是未来，你看多些年，乌克兰要出现有什么战斧导弹啥的，类似于这种导弹的威力啥的，那还是比较可信的。也比较可能的，但是你现在你要说是堪比战斧的话，基本上也是扬言。我说实话，也是震慑大俄这边啊，因为啥呢？你这个东西大俄总画红线，总威胁这边，乌克兰这边也学会了，也威胁那边。但是我感觉真是够呛，这个火烈鸟导弹，但是总比没有强。你光无人机打，还有一点司机说的对，第3个优点是什么呢？无需美国批准。我想扔多些扔多些，我想打哪就打哪，这个有自主的权利。你不像美国增援的那些武器啥的，直接不行了啊，停，不行打了，那就完了，我这不给了，没钱了，不给了。特朗普这2天不说那个给乌克兰断了军供了吗？以后再也不给，说赔了3500亿，怎么回事？下条新闻啊，下条新闻，这条新闻呢，我得好好给大伙念一念，这是一篇文章啊。很客观，就不该向着乌克兰，他吹牛逼的地方，咱们也该揭穿，得揭穿，你知道吗？咱们得客观、公平、公正，俄宝、乌宝都是宝，明白吗？手心手背都是肉，都是咱的同胞。这个什么呢？从平民出身到一国总统的不凡之路，大帝执政25年，将俄罗斯从叶利钦时代崩溃的边缘拉回大国行列，这是事实。当年叶利钦那个时候，那整不明白那老头子，那上美国点头哈腰去了，跟人家克林顿给他一顿笑话，知道吗？但是呢，好景不长，却又亲手将其拖入地缘战争的泥潭，不能自拔。他兑现了秩序换自由的承诺，通过能源国有化使 GDP 翻倍，以铁腕镇压车臣叛军叛乱，重塑中央权威，却也让宪法修改这个总统人家这不读了啊！如今俄罗斯深陷乌克兰战争，以真实汇率计算 GDP 总额，未必能排过中国省级的前5。对吧？它的真实 GDP， 我告诉你，
不一定啊，比那个谁那个咱们广东省明面上是 GDP 总量跟咱们广东省一样，其实只是跟我们第5个省份一样。这个专家说的，就他有些太假的地方了，知道吗？太假的地方了，明白呀？咱们看一下吧，广东省排第一，就 GDP 总量啊，全国广东第一，跟他边上边下差不多点就江苏省。第3是哪个省？第3是山东。第4是河南呢，还是四川呢？四川，他俩差不多。今天他第4，明天他第4，完了是河南，也就是俄罗斯整体的经济总量是咱们的四川或者是湖南2个省。你说你还叫唤啥呀？对不对？他以前前苏联他在走前苏联老路，本来已经回到大国行列，就是他不会发展这个民族，知道吗？然后继续，所谓强大的俄罗斯的承诺，以异化为用核武器与西方对抗的生存游戏。大帝的成功在于读懂俄罗斯人对强人的渴望，失败在于将这种渴望转化为继续权力的燃料。历史终将评判这25年终究是复兴之路，还是用石油和鲜血铸就的人权立的这个纪念碑。这篇文章写的不错。完了，然后呢，我联想到啥了呢？昨天咱们一个在莫斯科还是圣彼得堡，反正这大城市，一个咱们的留学生，这个视频大伙看了吗？上热门了。他也学那个户子，在这个俄罗斯来了一把俄罗斯的购买力。什么叫购买力？跟你们说一下子，就是最低时薪购买力，这个是最正确的。我跟你们讲一下子，就比如说你看这个国家的 GDP 总量，那不对，那你得看人口。你看这个国家的人均 GDP 收入，你也得看物价购买力。而且你人均 GDP， 那你说我跟马云人均去，对不对？那我也是他妈千亿富翁了，对不对？他这个东西也有假。什么是最真的呢？对于老百姓来讲，就是时薪购买力。你1个小时挣的钱上超市能买多些东西。然后最低时薪购买力是啥意思呢？就是这个国家最底层了，已经是他1个小时干的活能在超市买些什么，才能体现出来这个国家的人的生活水平到底穷还是富。要看这个是最准确的。时薪购买力那个哥们去了，是127卢布，卢布啊，127卢布，折合成人民币，他给折合了是11块钱。在大额是11块钱。有的人说那也太少了吧？少不少？咱们得看物价，他能买着啥？我以为大额那边再咋的，他再打他也不至于说这样。这哥们去了11块钱，你们猜买啥了？127卢布，买了一个小面包，买了一袋这么点的干脆面，11元子。咱们国家的可口可乐，他们没有可口可乐了。我看那顶都是中文的，咱们生产的，再倒给他们的，多钱一瓶？9块钱一瓶胶瓶的，易拉罐小的那个小易拉罐，贼小，就一口粥那个是7块，给我吓懵了。你说他这个生活怎么过？就这个仗给你打的，在战争之前，他可绝不这样。你可以去问一问咱们这边多年在那边工作的或者学习的这些人。你可以问一下子，这个是最重要的。就是可能我跟别人的视角不一样，我永远站在就是各国就是老百姓那嘎说话。他们看的是占了多些地，大地的权力稳没稳固，大地的统治啊巩不巩固，然后俄罗斯在这个世界上的画面啥的。而我看的就是他们老百姓到底生活的怎么样。这场战争人家那个视频已经出来了，那物价也太贵了，那也呀，那太吓人了，那也呀，太吓人了。有人在这个公屏说乌克兰让大俄打懵了，咱别转移话题，我再讲这个问题。乌克兰我得承认，他每天都被大俄打懵，行吗？他每天都挨揍 OK 了，连揍4年了，抗击打能力可以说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大帝没挨揍啊，完全这个钱是自来就那样，这不是因为战争打成这样的。你得看这个，你不看这个，你感谢小张的莫斯科小张，他没少告诉我说物价现在特别高。
还有头2天我讲的说停车费30元子人民币1小时，1天720啊，多吓人！你说，就这个东西他不报，就是你们也不关注，俄宝们也从来不关注。我就告诉你，这是最重要的，战争的命脉就在这儿呢，就这一块，你就继续打下去吧，来吧，你打吧，再打个1年2年的，你看吧，就是他的老百姓也都是有忍耐性的，有一天真是他妈饥不择食了，他什么事儿干不出来，这个是最重要的。你们今天看的是啥呢？俄罗斯又占了哪个村哪个小区了，又往前巩固了一下子。明天看的是啥呢？俄罗斯又拿核武器威胁谁了？这边害怕了。今天这个赢，明天那个赢。我告诉你，就是按你们说的对，钢铁洪流一至长蛇阵啊！乌克兰完了，我告诉你，所有的一切它都没有这个重要。老百姓生活重要，一场战争影响了百姓的生活，那么时间长了，持久战遥遥无期，拿不下，人家奋勇反抗，就是你战场上再占便宜，这个东西都是一个导火索，定时炸弹，就这个玩意儿。你爱信不信，你认为我说这个话有道理的，打个有理。这个很重要，这个东西不是最重要，就是这个你内部的东西。战场瞬息万变，你这个地方打拉了没拿下来，你大地再派个别人运筹帷幄，再征点兵，没准能攻克，但也有让人家给攻回了推回来的风险。但是这个东西它只能越来越穷，只要你越打，它一定会越来越穷的。就是俄罗斯越打越有钱，这简直就不是人话。任何一个国家都是，你包括美国和中国，如果深陷战争泥潭，我们也会如此。更何况俄罗斯，它没有什么经济的什么产业链啥的，没有在这个世界上拿得出手的东西，就是能卡住别人脖子的，它没有。就是靠能源，就这一块直接给你掐了，你说你怎么办？就这个东西，那就老百姓买单。物价上涨，物价为什么上涨？就比如说以前这一瓶这玩意儿卖10块钱，现在卖15，剩下那些上税了，那个税拿去干啥？拿去打仗了。为什么打仗呢？得维护大地啊，他不能败啊，这老危险了，家人们，俄宝们，我说实话啊，龙哥，不是，那不一样啊！你龙哥，咱们最起码咋的，14亿人口，而且咱们的产业很多，可不像他，而且咱们会搞经济。可能说有一些问题存在，但是跟他相比的话，那他简直从历史到现在，他从来就不会搞经济，稍微强大一点想的都是扩张，就像一个赌徒一样。我手里有一堆钱了，我终于回到强国行列了，我梭哈他。我去抢地盘去，抢下来我就全赢了，翻倍了我就。那你这一下提钢板，你说你就完了，又拉了。历史上他回回都这样。OK 了，好嘞，下条新闻，这2天上热门了，俄罗斯霸凌中国留学生自杀身亡，这个事儿看了吗？就头2天有叫俄区001的一个俄粉转发了，他好像是转发的，不是老头子本人吧？一个老头哭懵了，说20岁的女的叫张彻文，于10月下旬就失踪了，后在哪呢？这个圣彼得堡一栋高层建筑底下发现了，就这已经死亡了。然后呢，其父曾4处寻找女儿的踪迹，并发布视频求救。据父亲透露说，张彻文因俄语水平欠佳，遭同学这个嘲弄侮辱，在持续霸凌的情况下，这位年轻的女孩最终选择了结束生命。那么现在有待的是啥呢？到底是咱们中国留学生歧视她了，还是说是大俄他们本地的歧视她了？那么让我分析一下，现在没有盖棺定论啊，也许是咱们中国留学生歧视她了，霸凌她了。但是我感觉呀，就比如说去大俄的都是咱们这边留学生，俄语不好的，那不是咱们母语，学不好的很多，不能因为这个事儿就被歧视吧？那太多不会说的了，学不好的了，都是交钱去的，那就存在于啥呢？大俄那边人他歧视你，说不好他欺负你。而且呢，这2天看了很多段子，有一个大俄的人在坐他们公交车，现在是冬天了，那车顶都上霜了，这个视频谁看了？看过的打看过。
他在这个窗户顶上写的 C， 我不能说用封号啊 ，CNM 龙哥人，就直接骂上，写上汉字了，而且那个操字还写错了，写成双立人旁的了，其实是个那个，对不对？这个谁看了？看的他看了。就像这种新闻屡见不鲜，而且更有讽刺的人，我看有人这个做了个 AI 啊，这是 AI， 2个俄罗斯大胡子跟他喝酒呢，啊，这帮人他们天天啊认我们当爹，跟我们友谊万岁，哈哈哈哈哈！我们抢了他们那么多地，他还那么多人，他们还天天每天还喊乌了呢，乌了，俩人干上杯了，全是这种讽刺的视频，全是发生过老多了。到那边了，直接一听说你是龙哥人的身份，怎么欺负你，警察呀，直接下车呀，盘问你，管你多要钱呢，就这些事儿。就是我说句心里话，这个俄乌战争开打以来，就是你可以支持俄罗斯，但是你不能认为俄罗斯对你好，就他对西方人是真好，这绝不是谎话。就他的年轻人也好，他老一辈的也算，他一直把他当成欧洲人，他一直认为他是西方国家。你像俄罗斯那个版图吧，大部分都是咱亚洲的，人家直接就认为自己是欧洲国家，什么亚运会啥的，人家也直接不参加。人家那个主要城市圣彼得堡、那个莫斯科啥，全在西边，重人口这80%-90%都在西边，而且是白种人，就从来没有过说是友谊，也从来没把你当回事过。我说句心里话，你光喊污了，人家在人眼里就是一场笑话。你就记住了，我就这话摆着摆的。如果就这场战争，他如果把乌克兰就真赢了，那也怎么赢呢？唯一的办法也就是西方接纳他了，不打了，或者西方放弃乌克兰，那就是接受他了，他会变得强大。我告诉他，一定会融入西方。就这场仗按照这种方式，乌克兰结束的话，失败的话，他一定会融入，因为乌克兰的失败就代表着西方服软，就得是接纳他。西方不服软，他赢不了。就是没有美国，光欧洲这些国家不服软，他都赢不了。我看在网上给这些欧公子埋的这个弱那个弱，你们看什么？你们看 GDP， 欧洲随便一个国家，就欧盟、意大利就跟他持平了，就都不用比人均，就比说是总量，就跟他持平了。英德法呢？所以说，如果他赢的话，我告诉他一定是融入西方的，直接就包围。丁伟的论文去看看去就完事了，你就自己寻思吧，就完事了。多了我就不说了，这也叫不醒，人家也不会醒。就是你继续再叫的话，人家会疯狂的骂你，生气，他在那嘎达憋气，他也不毫不讲道理。所以说咱也不用叫，咱就正常讲就完事儿，讲自己的道理就完事儿。你要说是认为花哥说的对，你点个赞啊！你要认为花哥说的错，你就直接当我放屁就完事儿了。OK 了，好嘞。大俄媒体这边啊，又出新闻了，这都出幺蛾子了啊，出报道了，说是这2天的战斗比上个月啊，我给你们念一下吧。这个上个月11号，乌克兰损失了1212人，俄罗斯27人。13号。乌克兰1200人，俄罗斯0人。14号，俄罗斯1200人，乌克兰不是那个乌克兰1200人，俄罗斯0人。17号，乌克兰1000人，俄罗斯17人。19号，乌克兰1000人，19啊。14号，24号，乌克兰757人，俄罗斯损失49人，就是简直了，就已经彻底胡说八道了。就已经就是这没招了，谁也管不了他。大地就直接都不编了，一般都是整数了，什么1200、1000、1300都是整数了。后来都已经达到连续3天，13、14、15号3天连续3天零伤亡。大俄这边新闻就直接就这么出来，有质疑者直接好了。他为什么发布这个新闻？我告诉你，他就让有质疑者在那喊，你喊。你不尊重官方的报道，那你就是造谣，那你就是违法。
我就直接给你抓起来，抓起来怎么办？你就可以上前线了，就不用征兵了，直接扔上去了。现在就是这种情况，所以说经常会说的3个字普京赢，没毛病。开玩了，大鹅怎么能知道人家死多少呢？开玩了，而且是整数，其实可以估算，但是是整数啊。好嘞，下条新闻：10月14日，几名在俄罗斯龙哥留学生在回宿舍的途中，被2名俄罗斯人拦下，要求出示护照，但对方未穿警服，也未表明身份。当同学询问对方身份时，遭催泪瓦斯袭击，用铁棍进行殴打，学生们均有不同程度的受伤，其中1名学生伤势较重，牙齿断裂，鼻子骨折，脸被打得乱七八糟。而类似的袭击事件已在俄罗斯多个城市发生。然后他这写完了又听啥呢？不要听自媒体造谣，警惕别有用心的直人挑拨2国这个友谊，请继续留在这个俄罗斯学习，我们还继续加深2国文化和学习交流。无了，其实他就是想说这一段新闻，这是真实情况，然后后面他加这个属于说自保。但是你加这个，我说一下子，这句话我就不乐意听了。什么叫直人？就是不偏袒俄罗斯就是直人。你可以说不偏袒龙哥叫直人是没毛病，但是现在这个互联网变味了，怎么就不偏袒俄罗斯就叫直人？就是每天就必须得跟大俄和咱们绑在一起，绑定在一起，他能给予我们什么？知道吗？所以说在外的留学生啊，同胞啥的都注意点啊，注意点，你们保重自己的这个安全啥的啊！我不说那么宏大叙事，只希望我的同胞们在国外安全，这是我最大的心愿啊！我也不学那些自媒体去评点这件事怎么地的了，是造谣啊，还是说那边歧视咱们？我是唯一的一个希望他们安全的，你们没有一个说这话的，忘本了都，说实话。2边都忘本了。好嘞，有人说心愿个屁，你太毒了，小宁。如此年纪，有些很多人，他出国留学或者务工，也都是为了生活，为了未来，那不是咱们同胞吗？对不对？为咱们同胞许下心愿，希望他们安全，怎么了？你怎么生气呢？还整个他们又该死又怎么地的了？那是干啥呀？那是不至于啊。不至于，咋的了？这是啊。下条新闻啊，俄方希望乌克兰冲突尽快结束，说这话了啊，说是那意思，说乌克兰你赶紧退出乌东四州，退出红军城，就结束战争了，赶紧的。你这是干啥呢？你就是抢人东西，人不撒手，你打人家人还手了，你拿刀扎人家，人家也拿刀扎你了，然后这个时候你告诉我赶紧松开手里的钱财给我，快点的，咱俩就别打了。你不打应该是物归原主啊，那玩意儿你把你占的东西给人家，然后不就不打了吗？那必须得抢，得成功。啥玩意儿都是人家的错，都不对，就你对，你这个咋整啊？好了，下条新闻。视频里，俄军用手推车拉回半死的战友，说：“我们正在红军城方向走，我们这群人有一半都阵亡了，只剩下我们了，我们正往后撤退。”啊，完了，紧接着这个士兵喊：“格勒米兄弟，你还好吗？还剩几个活着的？”这个人当时就失血过多休克了，应该是抢救不过来了，应该是抢救不过来了，这特别惨烈。我跟你说，不是像你们讲的那样轻描淡写，这场战争怎么地就结束，轻描淡写，特别的惨烈，肉搏战，这对面都是无人机。好，下条新闻啊，这可咋整啊？这是啊。大俄大幅度加税呀！大漂亮是不是把咱们关税取消了？大俄大幅加税呀！龙哥汽车出口骤降58%，一辆净赚几万已成过去
有商家暂停对俄服务，加税。完了，然后呢，头2天有一个电商说做跨境电商的，就是往俄罗斯那边销售的，他说这2年他们这个也得加税了，也得有关税了，以后就完了，做不了这个了，跟他们就得说跟别的国家合作了。大哥这一块就是你吧，跟他玩不起，玩不起，真的。你这首先吧，有的人说是必须跟他抱膀怎么地，他得是那个样的，抱膀没毛病，他不是那个样啊。你就类似他这阵营这些人，我就苦口婆心的，你们回头想一想，就是不说别的，就说他那个小弟伊朗，你就干那个事儿，那小弟都被就是欺负成那样了，胡塞呀、哈马斯啊、真主党啊这些东西，你这大 boss 你应该动手了，不动，最后让人干成那样的，自己单方面宣布胜利，常年就是升旗降旗，就是这样。你瞅就那个玩意儿，完了嘴上拉硬，就你瞅那叙利亚，你说你真是向着他直接就跑，一有点啥事儿，有点危险，直接就跑。你说你就这玩意儿，你再头2天那个马杜罗，直接说是怎么的，只要是不杀他，那意思啊，不推翻他，不杀他，给他人身安全，他愿意让美国进入委内瑞拉开采石油啥的，说是可以跟我们还有这个大俄还有伊朗划清界限，美国直接给爆出来了。你就这些玩意儿，你也包括北棒，那都白眼狼多些回了，那都是啊，那真是不感恩呐。用着你的时候，直接夸一下子啊，我们得怎么地，我们的友谊，我们有历史，怎么地的。用不着的时候，我去你妈！咱说句心里话，那真是课本里连那一段历史都没有啊！就这个淋漓尽致的展现在我们面前，可惜你怎么说他都不懂。有的人他直接就骂你，就直接就扣帽子。这个我是真是没办法的，自己讲自己的就完事了，实在是没招了啊！下一条新闻讲，还有他们不但说是跟外人不守规矩，他对自己人也狠。给你们看张图片，家人们别笑啊！有人说咋的要实行啊？这中东啊不对呀，瞅着长相，督战队抓着的逃兵，死活不往前冲的，直接给埋这嘎达，留个脑袋，让那一排站子问他冲不冲，如果再嘴硬，直接大锤直接砸死，或者活活踢死，让别的兵看吧，就告诉你，你得往前冲啊！你不冲，就是乌军干死你，你死得其所，你还算国家英雄。就乌军干死你没那么痛苦，还如果说你不冲，那我们干死你，那可比乌军残忍多些倍。他也没办法。如果不这么做的话，没有这个督战队这么狠的话，这帮人也真不冲。因为征的这些兵啥的呢，有的他可不是说是主动来的。你像那些大俄的少数民族，有很多缺钱的，主动来了，人家为了挣钱，没办法就得冲，他们还是愿意干的，知道吧？剩下有一些他是直接抓上来的，征兵他征上来，这逃兵役没整明白，没逃明白，直接摁那儿了，直接拉上来的。乌克兰那边也有啊，这两边一样，公平公正。这网上传的全是乌克兰抓壮丁的视频，大俄这边一样，而且更多，因为俄罗斯需要兵更多，而且俄罗斯人口更多，一定会更普遍。就这种现象，他们来到前线就想玩猫腻，想尽一切办法摆脱督战队，然后我撩杆子，我是从哪这个中亚各种斯坦，我这个出去，或者是直接投降咋回事，就整这出子，然后就说自己在战场消失，怎么地的，反正这玩意儿想这些猫腻儿，但是基本上你都逃不了。督战队太狠了，这一块对自己人也老狠了啊！乌克兰可没有督战队，哥们儿，我说句心里话，这个虽然说咱支持乌克兰，多少都有，但是肯定没有大俄这边这么严，没有这么严，因为乌克兰那边吧，他不用太严。抓一些实在不想冲的这些，因为乌克兰那边吧也有反战的，他不是说全部，咱说
他不是说全部支持泽连斯基的60%多，还有一些呢，乌克兰还有反对派呢，还有反对党呢，他一定会有，但是没这严重。因为啥？乌克兰是保家卫国，气势上这一块，那我往哪跑？你侵略我，对不对？有的恨，咬牙就干了。但大俄这边他也能接受到世界上的信息，他明白这是大地的一场战争，这是侵略，所以说他有的人他就不想去，他就这么回事。但乌克兰绝对也得有，不可能一个没有，不可能的，这各个国家打仗都得有。就有一天龙哥跟人干了，我们也得有。你没有这个你打不了仗，但是大俄这边太狠了，你就没有这个，我一点不吹牛逼，就你们就全得撂杆子，都嘴上说，就在网上那些的骂来骂去的啊，一整这个怎么的啊，我这招必回，又有的又怎么的，完了我必须在冲锋陷阵，我踏平富士山，让樱花不再灿烂，又怎么的，踏平东京又怎么的，就这些人他，我告诉你，轻言大义者临阵必便捷，必脱逃的，这些人就得是多督战队看着他们才能冲。这种人很多很多，太多。你看这互联网太多呼啦啦的，你说这不需要督战队吗？这个东西哪都需要。就北棒对将军再忠诚，北棒都得有督战队。你算吧，北棒都有。有人说不对呀，那玩意儿一个个扔手榴弹，最后一颗子弹射向自己吗？不是，极个别的就是怎么说呢？一少半他也不是这么想的，有的只是他嘴上说在那边。一到生命关头，人是全世界最怕的是什么人？就是怕死。你不怕死吗？谁也别吹牛逼，一整喝点啤酒，那一整个文龙画虎的，我还不吹牛逼，我这人我就是干，我他妈不怕死，谁干我杀他全家，那纯吹牛逼。一到真刀真枪那一刻，全他妈服软，全腿肚子乱筋。你花哥我也害怕，我说实话，你们也一样，谁也别吹天不怕地不怕，感觉自己多牛逼似的，必须得有督战队啊！乌克兰也有啊，也有。我要加入督战队，可不是说你能加入进去的。就例如啊，大地的督战队，那都是他的亲信，他的利益集团部下的这些人，这是跟大地共享府的一些人，他们心里明白，只要我们赢，我们有家财万贯、美女别墅，我们输。大地岛我们一无所有，是这么一批人当督战队去了。你算算吧，你能进去当的吗？那玩意儿呢？人能信任找你吗？万一你先跑了呢？对不对？督战队也不是说没有危险，一整一颗导弹干过来了，一整无人机也干过来，对不对？学做饭吧，当厨子安全，厨子也不安全呢。厨子关键你在后厨啥事儿没有，你关键你厨子领到瓦格纳，你直接带兵打仗去了，那你就有危险了，而且你还挑头了。好嘞，下条新闻，大新闻了，德国司令官已经准备开战准备了。据今日俄罗斯电视台11月8日报道，德国联合行动司令亚历山大·索尔弗兰克中将表示，柏林已做好了与莫斯科开战的准备，并随时准备协助向俄罗斯边境部队派遣80万北约部队。据路透社报道，今年年初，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估计，俄罗斯已经在乌克兰动员了60万军队，就大俄今年就动员了60万。这个德国准备动员北约80万，准备驻军了。但是这个东西咱们也不要说是那啥，就是想的一定去了是怎么地的啊，也不一定。第一点是啥呢？震慑大俄。大俄这边你不一整画红线吗？今天煤气罐子，明天煤气罐子，这边也吓唬那边啊，他有这个的可能性。你要说德国直接动手啊，就现在我感觉还是够呛，也不用寻思太多。紧接着呢，德国想借此机会扩军，他想拥有自己的军队。这个莫茨你看到老实巴交的瘦高条啊，小地中海发型子，有的时候戴个眼镜，文质彬彬，拎个小公文包啊，走到蔫悄的。越这样式的领导人上台越他妈狠。我就告诉你，小胡子当年他不这个的时候，打这个礼的时候，不演讲的时候，他以前是个画家，知道吗？明白吗？
所以呢，这个谁呢？德国这一块，他想成立自己的军队。如果成立，家人们，你们自己想象一下，多么的可怕！就是你一战是他引起的，二战也是他，那么谁告诉你三战就不可能是他了？这个逼他们有野心，他们日耳曼民族吧，就是感觉自己是这个整个世界上最优越的民族，这杀犹太人啥的，原先谁也比不了他们。他们如今苟活于是，他现在也是发达国家，他工业都在，主要他强啊，然后他那么点国土，他没准他只要有军队，他就会有野心，借此俄乌战争之际，他发展自己，你知道吧？他这么回事儿，挺吓人的。他要想真发展自己，这军一旦开战跟俄军啊，就有借口了。美国你也别管我，这个也别管我，那个也别管我，全别管我啊，都别管我，明白吗？让我来，我跟他对抗，你来吧。只要一点封印没有的话，没人看着的话，原先美国有驻军，现在只要是一开战，你驻军那玩意儿你不能管人家呀。来吧，你德国的发展你自己看吧。哎，我就告诉你们一句话。一个国家工业强不强，战争来了能不能跟上趟，你先别看他军工，你先看他民用的东西。你像大哥这边吹的天花乱坠的，有前苏联武器怎么地，现在是 S300、S400 啊，又是什么苏57啥乱码七糟的，苏35乱码七糟，说这些，你说这些有啥用？你先看民用，这个咱们眼睛能看到的，就真正民用的牛逼，德国、宝马、奔驰、奥迪、保时捷、大众这些东西啊，医疗器械那一块，科技公司西门子，军工这一块，莱茵金属啥，这在世界上名列前茅。就不管这些，他就是光他妈后勤就药业，他都老先进了。拜耳集团嘛，拜耳药业嘛，勒沃库森的足球队的那个啥嘛，他他妈挺厉害这一块，他玩的一些，他能拿住世界。能卡所有人的脖子，他玩的这些东西，就比如说大鹅也好，是谁玩的？你玩的这些东西，就是你有，人家也有，也许人家更先进。他所有的东西，他拥有的，别人不一定有。他的一些机床啊，这精尖技术啥的，他妈要是甩开膀子整军工这一块，我跟你说，挺他妈吓人。德国这一块挺吓人啊。好了，下条新闻，那就借此俄乌机会吗？没准也有野心了，这玩意儿。好了，下条新闻啊，特朗普现在制裁巴西，已经开始拒绝进口这个俄罗斯柴油燃料了。巴西已经拒绝进口了，已经不进口了，家人们啊。大地为何不慌啊？你不懂，拉达汽车非常好，工业皇冠的明珠。你要说前苏联那个时候，拉达在这个世界上还是牛逼的，一个拉达还有叫伏尔加，这两个汽车在咱们国内那都是富豪开这个东西。过后几年，就90几年的时候，咱们满大道就是桑塔纳了。就桑塔纳是哪个？是大众公司旗下的桑塔纳、捷达，后来出的桑塔纳2000、捷达王嘛，那个年代，你这不都是德国的吗？来咱们这边生产的，人家派的技术人员啥的，那拉达啥的早被淘汰了。你现在满大道你能看到一个拉达吗？我跟你说，你就有缘子，你就买拉达，你开出去都让人笑话。你上你老丈人家，你不但说是动不了块，你老丈人都在周桌子给你撵，就滚，离我女儿远点。你就开拉达去的话，就别说推沟里了。拉达搁那干啥？你给你开呀，让人笑话丢人，知道吗？在外头一开拉达巴达的，咱有个粉丝真开拉达，那天给我截图给我发过来了，太嘚儿了。那车就咋的？当个古董，你家要有条件，比如说有车库啥留那个当古董看行啊，拉达巴达的你。好嘞。